Hello，今天大妹子吃红油钵钵鸡，先来块三文鱼。这样视频只会有我一个人哦，可以放心观看。这鲨鱼太新鲜了，肥肥糯糯的。好久没吃红油钵钵鸡了，好香啊！这么大云吞，里面还有虾。哇，这雀跃肠爆汁了！这雀跃肠的受众群体是你吗？蘸多点酱汁。哇，这一次是有机的红油钵钵鸡哦。一抿就破骨。这么水灵灵的把妖姬吃完了，哇，好香啊！来一串，明天见。好香啊！我还是第一次红油钵钵鸡里面放红魔虾呢，哇，他们都姓红，肯定很搭。绝了，哇，
好香啊，这脑子变香了。再来蘸上灵魂料汁，哇，哇，今天简直吃的太贵了。那我们今天视频就拍到这里吧，拜拜。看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转发哟。